不会还有人不知道，我们女孩子有专属的燃脂福利期哦。我上了那么多课，作为一个老瑜伽老健身人，老师告诉我在生理期的一些减脂动作，今天我就偷偷告诉你，让你的减脂事半功倍。第一个动作，蝴蝶式，上半身坐直，双足相对，双手握住脚踝，腿部上下动作30次。第二个，盘腿下压式，双腿盘起，双臂伸直，整个身体向前延伸，拉伸大腿内部和背部的肌肉，保持呼吸，还有助于缓解痛经。注意臀部呢，不要离开地面，保持30秒。三，鸽子式，右腿微屈，左腿伸直，整个身体向前趴，胸部去靠近弯曲的腿部，手肘微屈，各坚持30秒。第四个，婴儿式，双腿并拢，跪下，膝盖落到地面，臀部坐在脚后跟上，手向后，额头点地，保持30秒，均匀呼吸，缓解腰背的压力。生理期前身体会大量出水，体重呢不一定会有变化，但是只要你合理的配合一些饮食，加上上面这些动作，你不掉秤，你来找我。